2022年推出的个人专辑《马拉美的星期二》，隔年拿下第34届金曲奖年度专辑奖项，其中和与法国儿童合唱团合作的《催眠大师》更是歌迷们喜爱的名曲之一。然而，近日有网友发现录剧《我们在黑夜中相拥》的插曲疑似抄袭了清风的作品，甚至合唱团和声的部分还是直接原原本本照搬过去的。从网友分享的对比影片中，可以发现和声的部分听起来几乎是一模一样，立刻引发歌迷们的怒火。大批网友涌入剧组的官方微博留言，要求出面交代清楚。插曲抄袭不用解释一下吗？真的以为没人听过催眠大师吗？抄袭还抄得那么难听。根据路媒报道，剧组截至目前为止还没有对抄袭事件做出回应。不过引发争议的第二集插曲目前已经被换掉了 YouTube 上的影片，甚至进行了消音处理，很难不让人怀疑剧组一开始就知道歌曲是抄袭的。Bye.